请问有人吗？是不是卢毅卢叔？哎呀，找对了找对了。你好你好，原来不俺的红娘小关。哎，行，你指挥的还是挺明白，就是告诉我定位完了以后走到头右拐，就这一家，就这一家。这大棚就是你跟我电话里说的那个吗？对呀、啊。不是这一片，这个大棚全是你的呀？对，从这儿到那头是，一共是660平。就是我看到那个头的地方吗？对对对。啊。完了，那个有一三分之一没用，暖窖是三分之二，那三分之一留着种地的，啊、种地种点小菜啥的。你这是租的地儿还是？租的。一年多少钱呀？一年一万。不是花轿，我看这个我有点眼花缭乱，这个花好是好多种。你像我这花轿里现在一万多盆，就是这个茶花。除了茶花，你像那个桂花啦、香雪兰了什么的，这些花像那个小金鱼了、小草花的很多品种。这个花轿你是养多少年了？多长时间了？这个花轿5年整了。像这花来前吧哈，就一个小芽，这都来我这都4年了。这像这些都是来我这别的地方买过来的。对对对。你上哪儿进这些花去？福建。那你现在就长成这么大，都是在这个花轿培育的呀？对对对，8点来钟到这吧，几乎有时候晚上都7、8点回去。浇水、上肥、剪枝，活太多了。那你咋会这些技能呢？就是又剪又培育又这个那个。就是一点一点摸索，全自悟的。像这种情况，现在就属于发芽阶段了，马上就发芽了。你看这芽子都已经要出来了，看着没？这不芽都要出来了吗？这儿这种情况下马上就得剪了，不剪就不行，像这样全部剪掉。发芽就得剪掉啊，不让它那个不能发芽，往外穿着长。这个为啥发芽就得剪掉啊？你不剪掉它长穿了，长穿就穿，那越高不越好，越壮观吗？那不行啊，你磕它呢，到时候它长得七扭八歪。你看这个你看这个就像小树似的，它特别那个周正。老百姓讲话就圆溜，就是你要不剪的话，它可能到处都岔出来。对呀、啊，看呗。对呀、啊。卢叔说，其实他对花的感情，不只是因为有了花轿后慢慢培养出来的，更多的是与生俱来的喜欢。而要说养花的渊源，还得从卢叔年轻时说起。我在参加工作的时候，我就喜欢这些东西，就开始养十盆，比如说养十盆，往后越养越多，越养越多。养着养着呢，就我们单位不有一次就是大批量的下岗吗？有个3年停薪留职，我就报名了。报名以后回家干啥呀？没有目标。结果呢，我就上那个市场去溜达去。我一看老头老太太搁那卖花，卖的挺好。我寻我家里也有不少花，我看看。我那天骑个摩托，骑摩托上早市去卖。哎，第一天卖挣点钱，第二天呢？10天8天把那花全卖没了，确实一个月工资都出来了，效益挺可观。花没了，没了怎么办？我就上那个花市市场去找花园，完了跟人家手里进完我再上我们那边铁东那边去卖。就这样，卢叔与花结下了不解之缘。5年前在集化公司退休的他，没有选择安度晚年，而是集中精力做起了养花的生意。每天呢，就是能毛钱能1800的，一天卖1800的。对对对。哎呀，那真挺好的。了解了卢叔的花轿后，红娘就提议啊，去他家里看看。花完了是吗？花完了。精神不少了，变样了都。那咱家远不远？不远，二十分钟。对。啊，那行，那我就给你回家看看去啊。你进。哎，这么个花。啥声啊？小狗啊。喵。啊，它说话吗？说话。鸟说的话吗？对呀、啊。我看看，你啥时候养的这个呀？说，都3年多了。吃饭了，他说。你教他说的话呀？这有的他就跟大伙就学着就会了。叫啥呀？鹩哥。3年多了。嗯，都三年。你这个爱好真是哈，花鸟鱼虫都喜欢呢。这个啊，还有鱼，那边还有鱼。是不是啊？这一般的喜欢这种东西都是通的，这都喜欢。对对对对。你看看这卢叔的家里真是花鸟鱼啥都有啊，能感觉到他是一个心思细腻的人。等再看看卢叔的家，就更印证了红娘对他的印象。这屋里整个浪的全是你，全是我设计的。那东西啥的这都配套的吗？这屋全配套的。是啊，挺有生活质量啊。卢叔干净利整又勤奋能干，他跟红娘说呀，
在自己离婚后的这十年中，日子也一样过得有滋有味儿。因为家里家外他都是一把好手，但就是从去年开始，卢叔意识到该找个伴儿了。我跟你说哈，要没有这疫情哈，我都不寻思。这疫情哈，我来家待这将近三个月，一个人那个孤独感哈，特别特别难受，就跟有实在是太难受，就打电话给别人。你说老给别人打吧，也不那么回事。卢叔意识到，晚年日子再好，身边没个伴儿还是不行啊。现在他渴望能有个伴儿与自己共度余生了。那卢叔想找个啥样的伴儿呢？就正经过日子，能过二人世界的，要求没有太高。卢叔就想找个能过二人世界、真心过日子的另一半。红娘就想到了同住在吉林市的曲银红、曲姨。你好，是曲银红，对对对，是吧？你好，你好。原来管的红娘，这身材可真不错呀，姨。穿这衣服像是爱运动的人穿的衣服。对，我这个运动都坚持，哎呀，得有20年了。每天晚上，6:55到8:15健身做健美操。啊，为了锻炼身体。就是为锻炼，因为他这个能暴汗，还能塑形。曲姨注重身材管理，一方面是因为他有健康意识，除此之外呀，还有一个重要的原因是受他多年工作环境的影响。曲姨告诉红娘。他年轻时所在的单位吉林市毛纺厂在2003年就解体了。2004年开始啊，曲姨就在朝阳大厦的手机品牌店做起了管理工作，直到现在。进入商场就销售手机的，就是孩子们都特别年轻。我单位的都是小姑娘、小小子、小丫头，就不给你这个机会去堕落，所以说把我这个劲儿也大，所以说我每天我也不能比他们差。曲姨跟红娘说，现在她每天的生活非常充实，白天上班，晚上回来给儿子和孙女做饭，然后雷打不动地运动一个小时，日子就这么一天天过去了。如果不是春节前听说了一件事儿，曲姨根本就没有再找个伴儿的想法。我以前从来真就没想过这事儿，你知道不？就是去今年春节之前1月份的时候，我儿子同学的妈妈比我大2岁吧，他儿子在银行上班，完了，然后就上班了。等晚上回来的时候，他妈没了，都已经硬了。完了，我儿子说：“妈呀，你得找个伴儿了，你这不找个伴儿，你就是咱就说，他说说白了，咱们都一人一个屋，就算睡觉时候没了，就在一起都不知道。”曲姨说，老伴儿在5年前因为脑出血去世了。从那以后，他一直和儿子孙女生活在一起。今年孙女也要考大学离开家了，无论考虑年龄还是现实情况，曲姨都觉得自己是时候再找个伴儿了。对于找老伴儿，他的要求很务实。什么长相、个高个矮这些我都，对我来说都无所谓。第一，脾气得好，就别天天就个了吧生的。就是我的底线就是绝对不能有男女之间这些乱七八糟的事。卢叔和曲姨都住在吉林市，俩人又有着相似的经历，也同样热爱生活，对感情更有共同的感悟。那么他们会是彼此期待的缘分吗？卢，你好。姑娘，你来了啊。你好。你好。正式给你俩介绍一下啊，卢毅、卢叔啊，曲银红、曲姨啊。你好吧，那依我给你介绍一下叔的这个家吧哈，这房子你看能看着挺新的哈，这房子装了盖完4-5年了，5年整，对，5年了，这个所有的这个设计都是叔自己的想法，啊，这房子挺好的，挺好，对，然后你再看他家非常有这个生活气息，你看这个种的这竹子花儿养的都很好。完了，你看那个那好多花盆儿，那小小花儿，然后还有鱼啊。刚才听没听着屋里有动静？啥声音？小鹦鹉吧。鹦鹉，小鸟。鹩哥。来，你一看看啊，看着没？在这屋了。哦，可好了。他会说话是吧？对对对。叫来人了，说一句恭喜发财。谁呀？谁来了？害怕。那一人一个。谁呀？恭喜发财，好上。哎，听了吧，姨，恭喜发财，真不错呀，来客人了，会说吉利话，学你笑，学着笑呢，挺通人性的啊。我觉得一个男人哈，花啊、草啊、鱼啊、鸟啊都爱养，你觉得这应该是个啥样的人？修心养性，修心养性，性格非常细腻的人啊。然后咱再看看叔子家，来进来看看卧室啊，干净利索呀。
习惯了，天天擦，天天收拾。然后这个酒柜上摆点酒，这都是朋友送的，叔也不喝酒。啊，不喝酒的人好啊。叔现在没有时间有这些爱好，你像什么？来你自己说说，抽烟、喝酒、打牌、玩牌、打麻将这些东西都没有了。都没有时间，还可以吧？哎，你看这家了呀？嗯，还行。一个男人家那真不错了，是不是？对，你像女的家收拾成这样，她说正常。那男的要是天天保持这样，挺不容易。有没有啥不满意的地方？没啥不满意的，没呀。那男人，我这人比较注重仪表，你看他头发。我看着他一闭眼，头发就给我整蒙了，就觉得他头发咋是没型啊，还是咋的？就是你雨雨疏疏的，对不对？咱说的就是外边风大吹的，那谁都风大，咱们都风大，你也没有，我也没有，就是自己这头发不注重外表。我这是岁数大了，我年轻人的头发都带浪的，哎，就是一梳两个就几个大浪。我那个我照的照片是戴的假发照的照片。这头发特别厚长，然后对，那个是戴那个假发照的照片啊。有头发少，头发这是后天可以改造的，这不算个事儿。那你注重，假如说咱再了解了解仪器大方，你要好的话，这个可以可以。那我就先自我叫，那我退休的哪个单位？我是毛纺厂退休的。啊，其实是毛纺厂。对对对，我呢就是99年开始一直在那个朝阳街做。一直做管理，这20多年。朝阳那个，朝阳大厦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去过吧？去过。可能咱没有缘见过吧。挺好。然后那个姨，她那个在那个工作的地方接触的不都是年轻人吗？一天都爱打扮、爱美的，所以姨对自己的这个自身形象的管理，她是很注重的。啊，你一说说你一天天是咋保持身材的啊？我是对我身材的要求是，我个矮，你也看出来了，我1米60，但是我体重必须在。110到114这个头哈，就高了点矮点都无所谓，只要这个人本质好，心眼好，你知道我会过日子，各方面能达到咱们满意就行了。对，我对什么个头啊、长相啊，我都无所谓，能看得过去眼儿就行。咱说都这个年龄了，也没有什么影响下一代这些事儿了，无所谓，就是人好就行，这是最关键的。其他的话，我真的都不计较。姨的性格非常好。就是跟谁也不是那种，他是那种我这人就哎对，就是矫情计较的那种人啊。所以说人家为啥那一层说当经理管的都管这么多年，管得好，也是跟人打交道处得好。我这人也不个子，也不矫情，反正就是能实实心心，就是踏踏实实的过日子就可以，谁都不用听谁的。就是说这玩意就是顺其，俩人在一起过日子就是顺其自然，就是这活是。谁干就谁多干谁少干，这是无所谓点事儿。挺好，挺好，这个也挺好，属于不是那么太强势，也不是那么太蔫哈。跟家人沟通是不？对对对，不累，不累，过日子也不太累。我计划啊，计划对，划公司。对，我退休金5000多块钱。然后现在还经营着这个花轿。花轿现在也是挺好的哈。挺好。那好像我到10天都开不上5000块钱。两口子就是处就是奔两口子使劲，咱们就一心一意的，就是像原配似的。我是这种想法。你说要是什么藏着点这个那的，咱们不干的事儿。我的原则，我就从我成家到我到现在为止，就是没有对象的那时候。我就钱开支一脚，钱开支啥也不管，完了就是女方支配。对对对，真挺满意的，没有什么可挑剔的。那你是以后找老伴儿了，咋想的？是说让老伴儿希望能跟你一起忙活忙活，还是老伴儿自己？不用，他忙活也忙活不了啥的，他也。那你家老伴儿干啥？你天天这么忙啊？那来家待着看看电视嘞，玩玩手机嘞，做饭收拾屋就行了。没到在家待着那个年龄呢，我还要再继续上班，我就怕跟社会脱轨了。就一旦说朋友坐在一起人说话，你像听天书似的，到那时候就是有这关系。对，所以说你看，不管我母亲得病还是我爱人得病，那些年那么难，我都坚持上班。如果你要差钱的话，咱们蛮可以不干嘛。就如果他要是就是说为了缓解自己的那个大脑啊，或者是身体健康啊，从这方面去着想，我支持。你跳舞吗？我就交谊舞啊，对，我不上那种场合。
我就是健身舞，我每天晚上打麻将，打麻将会，但是不打，因为没有时间打这。抽烟呢？会。会抽烟呢？嗯嗯。女同志抽烟绝对不行。为啥呢？我味儿都闻不了。我的任何朋友、任何的同志上我这来，抽烟我上我这来。你看我那车破车吧，谁也不能搁我车里吸烟，一个人都不行。就我姐夫那烟瘾那么大，他要抽烟他都得靠边靠边，我下去抽去。我的家里屋里到现在为止一个人没有在我的抽烟的，就亲包括我最亲的亲属，我兄弟他们都在那，谁来都不来我这屋抽烟。在你这抽烟咋的？我闻着烟味现在都别说怎么怎么地啊，我现在闻着烟味都受不了，就是吸烟。那你能不能说真要是说不喜欢，我觉得是不是也挺合适的，在一块生活，说又闻不了烟味，咱这烟能不能戒了？戒不掉，我怕得病，我不可能戒，我只是能少抽，我能不在房间抽烟。我的烟不算太大，我就是三天四天抽一包烟，因为啥呢？我挺注重健康的，我知道这个东西对身体不好。我抽30年我都戒了，兜里揣一盒烟，这盒烟达到什么程度，都那烟盒那硬纸盒的那烟盒都瘪了，都黏糊了，就是一口都不抽，一颗都不抽，就要这毅力。你一点反应没有吗？有反应，那这肿大腮都肿了，就是肿了半个来月啊。就是因为戒烟？对呀、啊。其他呢？其他没有。我同志，他第一次戒烟的时候就得糖尿病了。还有一个，那个李师傅，就是我们大厦的电工，他戒了烟之后搁医院待了，住了一个多月的医院呢，反正就是肠子得病了，都嘎去一咕噜。那能是因为抽烟戒烟的事吗？那之前就是健健康康的。那叔，你是戒多长时间了？我戒，哎呀，也将近20年了。啊，戒20年啊，那你戒的早，对，这年龄大了，就是真是不行，根本戒不了。那就是这个小小的烟瘾，这个你能接受吗？不行，那不行，我这个抽烟这个事儿是闻不了这个味儿、就是因为你接受不了，我又戒不了，所以说咱俩就是，就是没有这个缘。我的做个朋友没事。行，做个朋友。那个姨啥时候需要家里想买花了哈？完了就是上熟上市场。有喜欢的没？喜欢拿两盆。没有没有啊，不用。我送你两盆花。不用，谢谢。手机有问题了，你就直接去超市找我就行。好的。真是。我送你下楼吧。不用。啊，外头凉，你穿件。我给你摁。谢谢，没事没事。有时间过来。好嘞。